大家好，今天我们来一起讨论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话题：为什么习近平突然叫停了蚂蚁金服的上市？10月24日，马云在上海举行的外滩金融峰会上的一番演讲引起了轩然大波。马云称，中国没有系统性的金融风险，因为中国根本就不存在一个系统性的金融。甚至他比喻中国金融监管部门是用管理火车站的办法在管理飞机场。那么马云驰骋中国商场多年，他为什么会说出这种明显会激怒中共监管部门的话呢？其实马云也是被激怒了。这次外滩峰会之前，中国银监会下发了一个讨论稿，征求相关公司和社会的意见。这个讨论稿呢，就是有关网络小额贷款管理办法的征求意见稿。那么这个意见稿最终向全社会公告呢，是11月2日。但是在10月24日之前，马云以及蚂蚁金服公司已经收到了这份中国银监会下发的这样一个讨论稿。那么这个讨论稿为什么会让马云非常恼怒，以至于要利用这样一个外滩金融峰会这样的场合来发泄自己的不满呢？因为在这个管理办法里边有一个核心的内容对蚂蚁金服是有颠覆性的制约性。因为蚂蚁金服在上市招股书里边，它已经非常明确，它的主要利润来源是来自于2个网络小额贷款公司。那么在这个管理办法里边呢，它其中有一条就是你网络小额贷款公司贷出去的钱，你必须有 30% 来自于你的自有资金。是什么意思呢？网络小额贷款公司可以吸纳别人的或者在别的地方借钱往外贷，但是你每贷出去10块钱，必须有3块钱是你自己的。那么蚂蚁金服上交给中国证监会的这个上市招股书上明确的说了，它的网络贷款每向外贷款100块钱，只有2块钱是自己的， 98% 是来自于其他银行的钱。那2%离 30% 显然就差距很大，显然是不合规。那么占了蚂蚁金服利润 60% 的网络小额贷款，如果这个业务不合规被取消了，那么蚂蚁金服的这个上市或者市值就要重新考虑了。那就意味着什么呢？因为大家可以体会一下10月24日马云演讲当时的心情是什么。因为当时他已经获批了上市，而且上市发行价已经确定了，这个认购也已经产生了。那么一旦上市以后，如果中国银监会这个管理办法正式通过以后，那么蚂蚁金服的市值就会腰斩，甚至是更多，跌的会更多。这个对马云来讲是非常恼火的。你那边证监会同意我上市，这边银监会又说我不合法，这个是让他非常恼火的。所以说马云，大家有很多人就想马云是不是口误，马云为什么要去发飙？实际上不是，因为马云在参加那个演讲，他这个演讲稿是精心策划精心准备的，对他来讲也是忍无可忍。因为这几乎要摧毁他的蚂蚁金服，甚至直接导致他如果是上市的话，直接会导致他的股价腰斩。这个对马云来讲是一次核打击。所以马云说出那样一些话来讲他是有原因的。他并不是说马云，你看他之所以能成为中国首富，他并不是那么没有城府，他并不是那么不懂规矩，他并不是那么挑衅中国的监管部门，他也是被逼到墙角去了，走投无路。他说了那番话，但是他说话的时候呢，他认为他能够上市，他没有想到他不会上市。因为他的演讲当中，他也曾经谈到，昨天晚上我们已经确定了这个上市的发行价68.8块。所以说他对上市他没想到会不让上市，但是他认为上市以后会有很大的麻烦，很讨厌这个银监会的这个网络小额贷款管理办法。但是他也没有，他就做了这样一种发泄。那么这个发泄为什么招致习近平对他上市的叫停呢？这是我们今天分析的重点，没有那么简单。并不是说因为习近平你打狗看着打狗欺处，你骂了我的金融监管部门，我习近平要整你，并不是这样的。习近平考虑问题以及习近平的智囊班子考虑问题远远比我们一般的媒体评论要考虑的还要深得多。我们今天跟大家一起分析主要是在5个方面的因素迫使习近平不得不做出这一种突然叫停蚂蚁金服上市这样一个举动。因为这个对习近平来讲本身风险也很大，因为目前已经来认购的资金
已经打到证券交易所的资金，认购资金已有2万亿人民币，这很吓人的。中国整个股市也就不到30万亿，这一下来了2万亿，这个暂停上市以后，这些钱都要退啊。那退之间都会有些损失啊，但为什么要退啊？这还存在一些法律的风险呢。那么现在全世界都知道是习近平叫停，因为这个《华尔街日报》、《金融时报》都直接报道，就习近平亲自叫停的，而且是来自中国政府高层的内部信息。那也就是说，有些人对习近平这个事儿也不满，或者国际上特别华尔街对这个事很不满。习近平他肯定要掂量这个事后果，他之所以做出这个决定，我们跟大家一起来分析啊，主要是5个方面。第一是马云的这个演讲，他直接惹毛了习近平。为什么呢？为什么这么说呢？大家一起回顾一下，从2015年、16年的金融危机之后，习近平把金融安全作为他的非常重要的这个工作来抓，而且逢会必讲。在刚刚结束的中共19届5中全会上，出现频率最高的词，不是中共以往说的所谓的改革开放、经济发展稳定，竟然是安全，而且4大安全里边提的最多的是金融安全。你看，习近平讲了5年的金融安全，这个中共19届5中全会又这么重视金融安全，所谓的安全就是风险嘛。你看他搞了5年的事儿，马云很轻浮的就那样就是说，根本就没有金融风险嘛。那没有金融风险，那你习近平折腾了5年的金融安全，那你不是吃饱了撑的？那你这个5中全会讲什么金融安全，那你不是无事生非？那这个呢，在习近平看来，马云不是在挑战金融监管机构，这简直是对习近平本人和中共的过去5年的工作是某一个方面的否定。这个是习近平是他无法忍受的，按他的个性也好，按中共的历来的这个权威性也好，他是无法忍受。这就是所谓的习近平惹毛了、惹翻了不好办的，这就是把习近平惹翻了。这个是一个原因，就习近平他必须要处理，要不然他自己过去5年在胡说，也要再加上中共19届5中全会也在胡说，根本没有风险的事，你们要谈什么金融安全？那么他一定要纠正这个是马云说错了，这是第一个原因，他不得不纠正马云。第二呢，就是马云的这个蚂蚁金服上市啊，撬动了整个中国既得利益集团，特别是撬动了这个中共高层的这个利益集团。因为这个招股书公开以后，大家一发现，弄了半天，只有江泽民家里面有股份，就江泽民的这个孙子江泽成的博裕在里边有股份。那我们这大家都闹了半天，都支持，弄了都没有捞着股份，这个是整个的权贵体系的他的不满，分赃不匀的不满。第二，红二代非常眼红蚂蚁金服上市所带来的效益，他这个里边有很多人是有这个股份的，而且都被中国的媒体都被揭露了。你比如说有李连杰在里面有股份，赵薇在里面有股份，你还有其他的一些马云的朋友都以亲戚的名义在里面有一些股份。而且呢，这个对于有一些，那么这些红二代呢，他本身也得到马云的好处，但是呢，他认为没有得到应该得到的。你比如说，从13年开始，马云收购5个香港的上市公司，其中有一个那就明显讨好习近平的这个势力，他收购了习近平曾经服务的领导耿彪女儿的公司，叫中国资源。那么他收购之后呢，转身花几个亿，收购之后，马云再转身一包装，就变成了几百个亿。比如说，他从另外一家红二代手上收购的中信21，他用10个亿收购，他转身一包装就变成2600个亿。你这些，尽管他给了红二代的好处，当时来看，给这些在香港的垃圾公司给的钱也很大方，很多人也批评马云向习近平势力靠拢，收买习近平的势力。但是他转手一包装之后，又挣了几百亿、上千亿。这些红二代就不干了。那耿彪的女儿，包括习近平来讲，你这不是打发我们吗？你那赚几千亿，给我们才几个亿。实际上，当时马云给的钱已经算价格够高的了。但是在这些红二代看来，那不行，你这给少了。而且你这个蚂蚁金服上市是最后一次机会了，阿里系统最后一次大规模的上市了，你这个都不给我们分一点，开始给我们那么一点点，几个亿打发叫划的呢。所以这第二个原因就是习近平他周围的这样一些整个红二代眼红蚂蚁上市，或者是感觉分赃不匀，凭什么只有江泽民家有？这个是第二个，这个习近平他不得不做出这样一种叫停。第三个，习近平不得不做出叫停的就是中国的这些政府管理机构对蚂蚁金服上市眼红或者不满。如果了解蚂蚁金服历史的，大家可以知道，蚂蚁金服发家是靠支付宝。
支付宝是从哪儿来的呢？支付宝过去是雅虎我手下的一个分支公司，而且很赚钱。支付宝，那么马云当时呢，就是把支付宝从雅虎公司抢过来，据为己有。他在杭州成立私人名义成立公司，给了杭州那个公司。那么雅虎公司为什么会把这样一块肥肉心甘情愿吐给马云呢？马云当时威胁雅虎说，中国政府有个规定，像支付宝这样的支付工具必须是100%的中国内置，否则的话就注销你这个执照。那么雅虎他就要思考了，你如果现在我卖给你，我还能拿点钱，如果被中国政府注销了，那我什么钱都拿不着了。那中国政府就站在旁边，那就这么回事。好，那就雅虎就低价把这个支付宝卖给了马云在杭州注册的私人公司。那么这个私人公司呢，现在就是蚂蚁金服的基础性股东。那么现在蚂蚁金服上市2000多亿美元，整个中国政府占多少股份呢？不到13%，所有的国有股份不到13%。而且让他们很恼火的是什么呢？中国政府占的股份比外国政府占的股份少。外国政府包括新加坡、加拿大、阿联酋这样些外国政府所占股的比例比中国政府占的还多。那么中国政府内部系统就有人非常不满了。你当时抢支付宝的时候是打着政府的名义啊，说政府不让你才得到的。那就是说抢劫的话，那就是那个打劫的话，那个黑社会老大那是中国政府啊。马云你是个马仔啊，你去动手抢的，是我站在背后啊，你最后怎么分没分着呢？而且还花高价钱去买这么一点。所以说他这个事呢，当时被马云的也是伙伴或者是朋友史玉柱，他用个很形象的词说，马云当时把支付宝弄过来啊，他就是爱国主义耍流氓，或者耍爱国主义流氓。就是说这个是很流氓，因为把人家东西把人家弄抢过来呢，因为是国家，是为了国家的利益，我把它抢过来了。那么抢过来呢，以国家的名义抢过来，国家没有分到啊，中国的国家就是中国政府，中国共产党啊。那么他对这个事非常不满，因为你这一公布之后，你中国政府最大的占的比例，这个社保基金才3点几，几个银行都是0点几，加起来还不如外国政府占的股份多，以我们的名义抢过来了，最后我们分的还分少了。这个是习近平他也必须要阻止他上市的这个第3个原因，就是中国政府内部眼红蚂蚁金服的上市。第4个原因呢，就是蚂蚁金服他自己的经营方向与中国政府发生了冲突。这个很多网友不太了解这样的事。马云呢7行8市在中国是非常厉害，没有他拿不下来的，没有人敢跟他竞争的。但是由于这样一种喷胀，马云呢现在开始跟中国政府开始竞争了。我举2个例子，大家就知道，你看中国政府内部系统有多么恨这个马云。第一个，余额宝这个例子，尽管余额宝现在被叫停了，你看你能看出马云他的胆子会多么大。所谓的余额宝，就是动员这个中国的老百姓用银行的钱，用自己的钱存在他那个地方，然后给你高于银行的利息。那么银行呢，就是靠居民的存款来进行贷款的。那么由于它高于银行的储蓄利息的话，很多民众呢就把银行的钱取出来交给了马云。那么银行就没有钱了，银行没有钱，银行再怎么办呢？在高价从马云那个地方去借钱。好，马云再把高价借给银行。那马云呢，他除了给这个储户余额宝的储户的利息以外呢，他还要赚银行的钱，所以他整个就是空手道。那么储户的钱也是从银行来的。所以这样的话，就整个的把商业银行最后缺钱，最后都要去找马云。所以很多行长就抱怨，到底是马云是中国人民银行的行长、央行行长，还是中央控制的？所以这个呢，他就一下抢了中国人民银行的生意。而且你这种空手道的，他赚这种利差，他会把整个的银行的资金弄得会越来越紧张，那就把整个社会的资金成本弄得会越来越高。所以你看他这个是不是在抢政府的生意？再举第2个例子，你看马云他在14年收购了香港的中信21这个上市公司，这个上市公司打着中信的牌子，实际上就是几个红二代。那么这个公司马云为什么花10亿港币收购了？因为这个公司有2个金字招牌，第一个是可以网络零售药品的这个牌照。你看中国政府严管，谁都不允许在网上卖药，但是红二代他就手上有，红二代拿着了他又不卖药，占着这个资源，马云也拿不到，马化腾也想拿也拿不到。最后马云呢就想了心思，我给钱，你不是红二代，红二代就要钱嘛，你拿着你也没用，他就给钱，给钱呢就把这个公司拿过来了。
拿过来这个公司有2个金招牌，第一是这个网上药品零售，这个马云他拿起来，他有淘宝，他这做的顺风顺水。第二个呢，有个金招牌，就是中国药品监督这个网站，这个本来是一个国家网站，它监督每一个药品的流向、药品的价格，这样一个国家网站，居然给了这个红二代。这个红二代手上他拿着也没用，但是马云拿着就有用。马云拿着这2个东西之后，给出了10亿港币，拿到手上之后，中国官方药品监督管理部门他就不满了，因为给红二代那叫自家人、赵家人，那么拿着给马云之后那就不一样，马云就跟政府抢生意了。大家想过没有？马云在网上可以零售药物的时候，那中国整个的医院的腐败体系全部受到冲击，药品回扣整个会受到冲击，所以他得罪了整个医疗界，所以最后中国官方最后取消了他药品的网上零售的这样一个资格，他只能够去发展实体药店，这是一个事儿。你看他最后他冲击了红二代，拿着他觉得红二代嘛都姓赵嘛，也谁也没意见，当然他们也笨，也做不起来。马云也拿着这个牌照之后，那就开始抢了整个中国的医疗官僚体系的这样灰色收入，就会冲击他们，所以大家都反对。马云又不姓赵，那么就把这个停了，你花10亿停了。第二个呢，更是这样的。那中国国家监督药品的这样一个网站，凭什么在你马云手上？一旦在你马云手上，那所有药品的价格，你马云都知道了；所有药品的流量流向哪个地方了，你马云都知道了。那这个大家这个行业怎么活呀？而且你马云在中间要去向淘宝弄点好评啊，弄点引导的话，那有些药厂，那各个药厂那都得向马云磕头啊。所以这个网站在红二代手上他拿着是没用，甚至躺在国家部门，也许他不会去刻意去整人，但是到了马云手上，那就变成一种魔法了、魔鬼了、魔咒了。所以这个也很反感。那么也是在整个医疗行业的抗议下，中国政府关闭了这个网站。那等于说马云花10亿买来这2个东西都打水漂了。为什么打水漂？因为这2个东西都存在跟中国政府竞争，所以说你看马云在整个蚂蚁金服这个里面呢，它存在着跟中国人民银行竞争，跟中国的国有商业银行竞争，那实际上是在跟中国政府竞争，或者中国共产党在竞争，利益在竞争。这个是习近平不得不叫停的第4个原因。第5个原因也是马云最没有道理的，或者是他最服软的是什么呢？就是马云的蚂蚁金服啊，它的风险是非常高。这个我们有一说一，就有些人说叫停蚂蚁金服是因为蚂蚁金服的这个给金融安全带来一些不利，或者给整个金融系统带来风险。这个话呢不是扣帽子，这个确实是。我给大家只举2个方面的例子，大家都可以知道。第一，马云的小额贷款公司差不多有60多亿的利润，他这个贷款公司他用什么贷款呢？他用人家商业银行的钱往外贷，他自己呢只占 2%，98% 都是通过商业银行的钱往外贷的。那等于说他是一个空手道贷款，他把商业银行的钱弄过来之后，他所谓的是手续费，他自己把商业银行往外贷，这个是空手道的。那么空手道有什么风险呢？因为他把风险呢给了这个商业银行，因为你出的多呀，你出 98% 都是你出的呀，利润呢大部分他节流了，风险都留给了这个商业银行。那么他这个贷款对象呢，为什么风险非常高呢？按他的招股书，公开招股书上说明，他主要的贷款对象 60% 是90后，而且这些90后很可怜，平均每一个90后在他这种贷款接近13万元人民币。你说那小孩90年代出生小孩刚工作是没工作，你看这么大的负债，那么这是一个风险最大的一些贷款客户，也就是很容易形成一种次贷风险的这样一些贷款客户。那么这种贷款呢，他拼命的在发展，因为为什么他没有风险呢？他只有 2% 的风险在里边，他只出了 2%，98% 是商业银行，他做的赚钱是赚钱，亏的这个大头是你商业银行的，他亏不了。所以这个呢是风险是非常，就是把整个金融系统啊风险都绑架进来，而且呢他自己没风险，弄得别人家银行风险很大，这是一个问题吧。第二个问题呢，就是他不是那种贷款花呗，小额贷刺激这种消费性贷款给这些90后，他贷款利息啊非常高，高到什么程度？高到 15%。中国的一般的这个贷款利率就 3%、4%，包括特别是消费性贷款，一般的商业银行也就是 3%、4%。但是他为什么能够高到 15% 呢？他就是靠这种蒙骗这种90后，他把它折算成日贷款利率，就年 15%， 日贷款利率呢只有2.7%。年轻人一想，每天才 2.7%无所谓，但是你一还不了，1个月你还不了，1年还不了，就变成 15% 了。
所以这个呢就导致很多年轻人他还不了债，那还不了债，最后风险呢又转移到商业银行，就他这个放高利贷，这个是很严重的，而且这种放高利贷，他一年能够挣60几亿人民币做利润，所以这个呢是他的这个高风险这个所在。那么在这个里面呢，我们又要来讲，那是不是中共这个习近平制止这个蚂蚁金服上市，是不是为民除害，杜绝了风险？这个问题还不能那么看，他关键是恶人坐在前面，因为他蚂蚁金服赚了60几个亿是谁批的呢？也是中共批的，也是中共监管机构批的，他无非是政出多门，无非是这个领导同意，那个领导不同意的问题。所以说，这个第5个方面就是习近平他必须要叫停的，就是因为蚂蚁金服的经营模式主要靠这样一种高风险的这样一种空手道式的金融，不仅蚂蚁金服自身有风险，关键是蚂蚁金服它很巧妙的把这个风险转嫁给了其他银行，所以这个呢是对习近平来讲，他也不得不叫停。那么习近平他也可以考虑一下，是不是现在叫停？如果现在不叫停，因为他在原定的就是在10月底就要上市，那么上市以后再来按照这个网络小额贷款管理决定来执行的话，那么这个整个蚂蚁金服的股价就会被腰斩。那到头来，最后所谓的韭菜，因为中国这次抢蚂蚁金服的这个股票认购非常踊跃，蚂蚁非常多，而且在这个里面呢，就是马云很坏在哪里？他算计因为他事先他知道这个规定要出台，他事先知道蚂蚁金服上市以后股价涨完之后会大跌，他故意的让一些小额认购户来签了一个保证，他就在他的这些客户里面呢，他都说买他这个股票他要求人家18个月不能够卖，就是18个月就1年多你不能卖，那18个月以内呢，他们可以跑，他们可以趁高价跑，把这些韭菜就给锁死了。所以这个呢引起的风险呢，那就会影响到就习近平最怕的这个社会稳定了，就政治安全了，就影响他的政治安全了。所以说我们以上呢分析了5个方面，就习近平为什么必须要叫停蚂蚁金服的上市，既有习近平个人的意气用事，也有中共的高层的内部利益分赃不匀，也有中国的政府的管理部门的眼红和不满，也有这个马云他挑战与中国政府开始竞争，做政府的生意，最后还有蚂蚁金服自身确实是风险，经营模式的风险非常大。这5个方面导致了习近平他必须要叫停这个蚂蚁金服。因为在马云这样一个当量来看，除了习近平中国人的习大大之外，马云是中国人的马爸爸，他是不相上下的，除了习近平能叫停，任何人叫停不了的。所以说这个就是我们跟大家一起分析的习近平叫停蚂蚁金服这个事件的全貌。马云与习近平之间的矛盾仅仅是蚂蚁金服的暂停吗？远远不止，至少有一个大家可以观察，至少是未来1年内马云会被边控，马云无法离开中国。那么更进一步的发展，我们一起来观察，拭目以待。这就是今天跟大家讨论的内容，谢谢大家。